日本一双与台湾新组合被打一轮游，台湾即将出现双塔王双，王麒麟带领新搭档出战日本赛，首轮就对阵日本一双小保姆组合。然而面对如此艰巨的挑战，王麒麟携手邱湘杰打出双塔压制，以非常明显的优势2-0直落。让我们再来回顾一下这场精彩的比赛。在赛前的王麒麟也说过，在不足的地方他将会改进。以往比赛中的王麒麟在往前非常放心大胆地交给李阳，而这次与新搭档的配合中，王麒麟的往前技术有着明显的提升，不管是稳定性还是路线的处理，都能做到眼前一亮的状态。下半局的小保姆组合开始发力，但王麒麟两人依旧能够保持住领先。新组合能够在全世界第一面前打出这样的成绩实在不容易，但在赛场上的配合方面，两人还是有着一些小小的摩擦，但这问题不大。邱湘杰的能力得到了体现，两人的组合潜力依旧非常大。
这一球邱湘杰打得非常漂亮，王麒麟赛前担心的身高问题，邱湘杰下蹲的完美避免，挡住了王麒麟的出球，甚至给对手迷惑的作用。随后的两个接杀球实在太短，快速上网扑球，让宝木卓朗都没反应过来。相比于王麒麟的霸王杀，邱湘杰的杀球非常尖锐，路线打得非常刁钻，同时由于身高的原因，在网前的点杀速度非常快，两人的进攻都非常有特色，且都能够完成一击得分。邱湘杰虽然没有李阳出球的变化，但其选择的路线却非常刁钻，整局下来多次的让小保姆组合没有能够预判到邱湘杰的路线，非常被动的救球。而在最后一球中，两人既能够有耐心的完成多拍相持，又能够抓住机会一拍杀穿，邱湘杰与王麒麟的首战就这样非常漂亮完美的结束，世界第一已成为他们征战羽坛的垫脚石。